恒大做客挑战大邱的亚冠比赛，在充满争议情况下进行。当时主裁判马里出现多次有争议的判罚，并且有偏袒主队大邱的嫌疑。赛后恒大全队上下都对裁判的执法水平以及判罚感到不满。据悉，目前俱乐部已经第一时间向比赛监督提交了申诉报告，就本场比赛裁判的多次的错判漏判提出申诉。回顾全场比赛，裁判的执法尺度确实有点偏向主队，虽然对手的拼抢十分凶猛，但都没有受到该有的处罚。忍无可忍的恒大球员向主裁判投诉，主裁判充耳不闻，反而多次向投诉的恒大球员出示黄牌警告。俱乐部向亚足联申诉的一共有三次争议判罚，首先第一次是在42分钟，当时大邱球员在突入恒大禁区射门时疑似越位在先，在随后的慢镜头也可以看到，但裁判并没有任何表示。第二次是下半场64分钟，当时大邱防守球员在禁区内争顶时手球犯规，但裁判同样没有做出判决。最后一个争议是第81分钟，大邱队球员中场抢断韦世豪犯规未判，导致对手金大元通过这次反击打进一球。这一来一回可谓直接抹杀了恒大整场比赛的努力。当然除了这三次判罚之外，西亚裁判还有多次误判漏判让恒大球员很生气，包括黄博文曾被对手踢了一脚，上前投诉时竟被裁判黄牌警告。众所周知，最近中超赛场的鲁能也是因裁判的不公判罚而闹得沸沸扬扬，如今作为一向中超的老大哥，恒大去到亚冠赛场同样不会吞声忍气，坚决与不公平抗争到底。